1号链接是我现在所在的位置，叫小石岛钓鱼赶海公园。要来的去拍1号链接。如果今天在纳香海和布鲁维斯号周边要去赶海的，去拍2号链接。有民宿啊，民宿、海钓、各个景区的门票以及这个水上的全部都有，全部都点关注亮灯牌进粉丝群里面去找小客服给你们省名，去整名哈。大家如果今天在威海的，你们扣1；在纳香海和布鲁维斯号的附近的扣2。我告诉大家怎么去拍门票，快点！因为这2个地方赶海的时间不一样，姐妹们，你们把你在的位置市区的扣1，纳香海和布鲁维斯号附近的扣2。我跟你们讲一讲怎么拍这个门票。在威海市区的，不管你们在刘公岛，还是在葡萄滩，还是在国际海水浴场火炬坝街的，全部去拍1号链接，是我现在所在的位置。1号链接是1.2米以下的小朋友免门票，1.2米以上的有几个人去拍几单，然后根据它里边的位置导航来就在火炬坝街旁边。然后拍这个刚才扣2的姐妹，你们是在纳香海和布鲁维斯号周边，对不对？那个地方你去拍2号链接。2号链接这个海区，它里边有滩涂区，有礁石区。另外，你59.9块的门票到手之后是44.9块，里边包含了一个儿童票，就是你儿童1.4米以下的小朋友不需要单独给他拍门票了，直接给他买一个3号链接的小保险就可以了。你现在拍完了5点半左右去赶海就可以了啊。1号要带盐水，不要，亲爱的娃娃，你就准备一个赶海手套来就行了。刚才我说清楚了是吧？如果你们还没到威海来的姐妹们，你只需要点关注亮灯牌进到粉丝群里面去。南海新区的今天的赶海结束了，陈皮水。南海新区我看它上午开园了，这个点应该就结束了，等明天再去。你进群里边，等我下播以后给你分享的这个31区的赶海地址攻略，你先去看看，你离哪个赶海园近，你明天就去哪个地方玩，好吧？小石岛这个位置是只需要一个赶海手套，有塑料袋的就拎个塑料袋，有桶的就拎个桶哈，其他任何的工具都用不上，亲爱的。九龙湾现在你别去了，太热了，你去九龙湾干嘛呀？烫脚啊！你再等晚点，你等6点来钟你再去，稍微的玩一小会儿吧。对，我现在在的位置在1号链接，我给你们分享的赶海园都很好玩，都不会让你们捡不到东西。只不过1号链接是在威海市区，2号链接是在纳香海，亲爱的，穿个靴子最好啊。如果有运动鞋的就穿个运动鞋，然后没有运动鞋的你就穿这个洞洞鞋来的，里边套一双袜子来。在威海市区的拍1号链接，宝贝。在2号，在纳香海和布鲁维斯号附近的去拍2号链接。现在直播的地方就在国际海水浴场的西边，小石岛钓鱼赶海公园。1.2米以下的小朋友不需要拍门票，直接来。1.2米以上的有几个人就去拍几单。然后2号链接是在纳香海周边的哈，你们只1.4米以下的小朋友不用给他买门票，我给你们发一个2号链接的门票的福袋啊。我送你们一张59.9块的门票，你们抢到这个也是可以带着一个1.4米以下的小朋友去免费赶海。在这个福袋里啊，赶紧去参与一下，尤其是现在住在纳香海周边的，万一你中了福袋，就可以免门票去赶海了。火炬坝街的拍1号链接，亲爱的，2号链接明天是5点去，5点半都可以啊。小石岛就是看日落最好的地方，看见太阳了吗？小石岛是看日落最好的地方，现在已经退了个1个小时了。你瞅瞅，这么石头已经下去了这么多了。你看，小石岛现在来能玩到天黑。这宝贝想给你们展示一下他捡到的东西。你没拿桶进来吗，宝贝？你现在慢慢的去找妈妈要一个小桶来，阿姨给你看着。你不要踩石头走，宝贝啊！你妈心真大，给你自己扔在里边，让你自己玩。对，你放着，阿姨帮你看着，你去拿。你看这个宝贝，这刚才说他是榆林的一个小朋友，他自己在捡。这个海边，你看我都顺带的给你们看孩子了，我都不知谁家孩子。小石岛是拍1号链接啊，阿倩。1.2米以下的小朋友不需要门票，1.2米以上的你们再拍门票直接来就可以了。如果在纳香海附近的去拍2号链接，拍2号链接，它5点半开始。来这个地方，你们住在
别搜火炬八街，也别搜国际海水浴场，你们可以搜一搜自由东方啊，可以搜一搜帝王宫这样的地方，它价格就会便宜很多。今天威海市区的赶海时间到天黑结束。